来，各位，实战当中，如果说你拿到这样一手牌，来，你告诉我，你会选择打掉哪张？把你认为正确的答案来打在公屏上，我们顺便也来检验一下自己真实的麻将水平。来，各位，这组牌，如果你来打，你打哪张？来，这组牌呢，有打8万的朋友，有打4条的朋友，有打6万6条的朋友，也有打7万的朋友，都有，是吧？好，那么这里呢，我想请问一下直播间所有的朋友，这手牌是一个什么经典牌型？来，有没有朋友知道呢？朋友们，打麻将对牌型的了解、认识，这是基本功。就像开车一样，刹车、油门、档位、离合，它的作用是什么？你得搞清楚。那这组牌我们是一个什么结构的经典牌型？来，有多少朋友认识的？朋友们，我刚刚讲啊，认识牌型是打麻将的基本功。来，你认不认识？来，掌声送给好人没几个，还有知足常乐，还有韦灿林，还有张无所，还有咱们的玉花白月光。你看老外，你看很多朋友是不是都知道2个对子其中带搭，这个叫2对半，手牌保留2对半，效率高一半呢。朋友们，2对尽量不拆对，保持2对半。那6条一打7万一打，是不是丢掉了2对半？那6条7万能打吗？很明显不能打。打6条打7万的朋友，麻将连门都还没入到啊！这是高效牌型、经典牌型，不能打。那很简单嘛，接下来能打的就是4条和8万两张牌能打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看一下打掉4条的朋友，4条打掉以后，万子进3、6、9万，碰7万，4门进张都能听牌，条子碰6条也能听牌。那这组牌你4条一打，一共是5门进张，对吧？这是我们分解手牌第一个能够看到的，对不对？打掉4条有5门进张。好，那么这里呢，我们有一个重点，朋友们，手牌分解是通过不同的组合去分解的。什么意思？来，你看一下这组牌，我们来变换一下，有没有区别？那你看，如果我们打掉8万呢？8万打掉以后，我们可以把4、5、6条看成一个成牌，对不对？3、4、5条可以组成成牌，那4、5、6条照样可以组成成牌，对不对？那你看4、5、6组了成牌以后，3、4条变成双面打，进2条、5条2门进张，我们是不是也能够听牌？那4条一打，我们是不是丢2条、5条2门进张？那你看，如果我们打8万呢？8万打掉是不是只丢1门9万，而不丢6万？打掉8万以后，万子进3、6、7万，条子进2、5、6条，是不是一共有6门进张？进张多1门，听牌效率是不是高1分？你看，还有很多朋友说一样的，一不一样？打8万6门进张，打4条5门进张，谁的效率更高？打掉8万100分。